台中市政府跟我们台北市政府今天就我们捷运蓝线的这个新建事宜哈，那签署合作备忘录。那大家都知道呢，台中市是全国第二大城市，那我们的汽车数量是全国最多，有110万辆哈。那所以我们迫切的需要新建捷运哈。那我们很希望未来的台中就是过去的台北，过去台北的30年哈，那大力的新建捷运，形成现在的路网，那解决了台北市的交通问题，同时也节能减碳，也让他们的市民朋友更舒适、更准时的能够到达目的地。那就是我们未来30年的写照。所以我们必须大力的新建。那所以我们的捷运蓝线呢，明年要开工。那我们已经也成立了捷运工程局。不过另外一方面，虽然未来包括蓝线，还有我们其他的捷运路网，都是我们自己规划啊，自己新建。但是如果我们要盖得又快又好的话，我们如果跟台北市政府请他们给我们指导，因为过去三四十年来，他们的经验非常的丰富哈。那所以他们好地方，我们跟他们取经或者直接拿来用。如果他们过去啊曾经这个绕过远路的地方，我们就避免哈。那我们就不要啊再因此而这个费时或者浪费这个财务等等哈。那这就是我们要希望来跟他们学习的地方。所以我很感谢蒋万安市长哈啊，他能够协助台中市政府，那来跟我们签署这个合作备忘录哈。那未来我们双方可以就台中市捷运蓝线以及所有路网的规划新建哈，向他们请益，请他给我们协助，请他给我们指导哈，让我们台中的捷运路网以及捷运蓝线的新建哈早日成功。那我接下来就请我们的这个蒋市长来跟我们讲几句话。好，今天很高兴有来到台中跟大家一起见证我们签署 MOU 的重要时刻。其实我刚刚有强调，台北市捷运局累积30多年培养无数的人才，特别在捷运工程方面，以及累积丰富的经验，这些经验跟人才绝对不只是台北市丰富的资源，更是全台湾共同资产。所以今天中市在修院市长带领之下成立捷运工程局，以及接下来将大力的新建捷运网络，带给台中市民更好的生活品质。所以台北市捷运局当然非常的愿意来透过技术经验的传承，以及台中专案的推动，共同打造更宜居友善的幸福城市，带给市民更高的生活品质。所以我们绝对是希望能够共享这样的专业跟经验，而创造两座城市共荣共好双赢的局面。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那因为环境部长他就是有说，就是有如果留给地方的话，按平分配，台北市可能会没有办法拿到那两位市长的碳。这样子哈，碳费没有缴交的城市，我们要恭喜他们，表示他们的永续净零很不错啊，没有重大的污染，没有重大的碳排放量。所以他不会去缴交这个费用，这个费用不是由他们城市市政府来缴，而是企业来缴啊，表示非常的成功。那当然呢，那因为我们其他的城市没有这么幸运，我们还在努力当中。譬如说我们的捷运还在新建中，譬如说我们这边还有中火，它是用煤来发电哈。那也因此呢，我们还有永续净零的工作要来做。所以呢，按照现在政府的制度，明年1月1号开始，这些城市有碳排放量的，就要根据它的碳排放量哈来缴交费用。那我们认为这个取之于地方，用于地方，所以当然啊，那这个缴交的这个地方呢，应该要能够得到经费的分配，因为是取之于地方，应该用于地方。用在什么地方呢？我们地方上环保永续净零的工作哈啊，碳排除的工作，我们要在这方面努力哈。那当然我们没有要求全部要缴交回给我们，照理说应该是地方征收地方使用，但是呢由中央来征收我们也觉得可以哈。那但是如果说譬如说地方留下80%，中央分配20%，中央可以就这20%的部分，譬如说有的县市可以再给予协助，再予补助，或中央如果还有需要做什么事情的话，他也可以留一点下来自己用。那总而言之，没有缴交的城市我们要恭喜他们，
表示他们的城市在城市的治理、在永续、在净零方面啊做得很好啊，做得很好。那所以呢，我们没有要全部留下来，但是我们认为绝大部分应该留在地方，那部分呢交给中央，由中央去看他对这五个城市，他要不要再给他一点补助，或者是中央自己要使用哈，我们都没意见。谢谢，你要不要讲？好，我想我们非常支持卢市长所提出来哦，取之地方用之地方这样的概念。我想地方政府在第一线执行各项减碳净零的工作确实非常的辛苦，所以巧妇难为无米之炊，我们非常希望能够拨一定的比例给地方政府，能够将环境永续净零减碳的工作做到好还要更好。因为我们现在各地方政府也都拟定阶段性的目标，但是要达成这个目标确实都需要再加把劲。如果能够将碳费的运用给地方政府做更有效率在第一线执行，我想对于全部各县市以及整个台湾能够达到2050净零碳排会更加的有效率，而且更具体的能够达成所以我想对台北市政府来讲，对台中市或各个县市，我们确实很希望中央能够了解并聆听到地方的心声，能够在整体费用配比上面给予地方大大的支持。